下一个节目，请欣赏口琴合奏《杜鹃圆舞曲》和《隐形的翅膀》，演奏者新韵口琴队，手风琴伴奏黄建中。在欢乐的琴声中，我们会听到杜鹃啼声婉转悠扬，我们会看到春意渐浓，花儿待放，我们感知到春天来了。当琴声转奏隐形的翅膀时，我们蓦然发现我们都变得年轻了，我们都有一双隐形的翅膀，我们的内心无比坚强。请欣赏